说言显化在普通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法母将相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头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众心十念佛来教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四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心点魂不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元将，500灵官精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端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舍己造极得日月。佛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太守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小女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王敕令地下生，周五南延归正中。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大人常执念，谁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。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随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时空。愿将此功德回向，先父母回向无形大德的冤亲债主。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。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。好，开始。
吼，无啊，其他就是到这，咱会甲时间到，咱就点老师，多谢大家，谢谢。感谢讲师慈悲，前道鞠躬，后道鞠躬，再次。